连品牌 IKEA 到底怎么念呢？在台湾大家念 IKEA， 但我在美国的时候都念 IKEA， 但要在俄罗斯 IKEA 可能要变成 IDEA 了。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后，有超过450家国际品牌，有的主动撤出，有的就被迫撤出俄国市场。当局也表示没在怕，说要把外企收归国有。当地企业纷纷超前部署，注册了许多浓浓致敬风的商标，比如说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的凡尼亚舅舅商标，看起来就像昏倒的麦当劳，再将一竖 M 变成 B， 似乎打算接受麦当劳在俄国的850家门市。从3月中以来，俄罗斯联邦知识产权局已经收到超过50份申请，其中包括长得超像 IKEA 的 IDEA， 神似雀巢 Nespresso 的 Nespresso， 社群媒体 Instagram 也变成这个跟那个，哎，我还真的不会念，反正呢我都念 IKEA。想看更多，按赞加分享。